清晨的第一缕阳光总是伴随着一种湿漉漉、痒酥酥的感觉爬上我的脸颊，还有草莓颗粒般的触感。不用睁眼，我就知道我的老婆白宁冰又在进行她每日雷打不动的早安啃脸仪式了。老婆痒，我含糊不清的嘟囔着，试图把脸往枕头里埋得更深一些。白宁冰的动作停顿了一下，随即便更具攻击性的亲吻和轻舔落了下来，像一只执着的小奶猫，非要把我从睡梦中彻底啃醒不可。她的鼻息暖暖的喷在我的皮肤上，带着她身上独有的淡淡的栀子花香。有时候是脸颊，有时候是下巴，偶尔兴致来了，连我的额头和鼻子也不会放过。她的嘴唇